跟着云朵姐姐和爸夫一起学英文，从 I 延伸出来的 EN 的事哦。大鼻大go。Iguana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单字是 Iguana 猎蜥蜴。Iguana 猎蜥蜴。Magic magic magic magic。就是冰的意思哦 ，ice 冰。你学会了吗？跟着我们和法夫学英文，下次见。